最后再提醒一次，2026流感又来了，千万不要硬抗，更不要乱买药，家里备好2个食用药。5月以来，流感病毒明显活跃，门诊人满为患。从一开始的嗓子痛、鼻塞，然后发高烧、浑身乏力、咳嗽，更是10天半个月不见好，钱没少花，病却没好。其实不用这么折腾，你就记好这2个小药片，去哪儿买都可以。这第一个就是复方菠萝蛋白酶，多种咳嗽、咳痰它都用得上，像是喉炎引起的咽喉肿痛、吞咽困难、干燥有异物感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引起的咳嗽不适、有痰难咳，就可以在医生指导下用它来辅助抗炎消肿、分解黏痰、止咳化痰。第二个是对乙酰氨基酚，像流感感冒引起的发烧、头痛、浑身肌肉痛，就可以在医生指导下用它来解热镇痛、缓解不适。都记好了吗？